大家平安，欢迎收听迦南之声，我是尤伯牧师。今天9月6号在家会族，我们要来分享的是收刀入鞘吧。经文要读耶利米书47章1到7节。我们先来读今天的金句：你们喊叫上主的宝剑哪，你要挥动多久才停止呢？入鞘休息吧。耶利米书47章第6节。经文摘要在描述对非利士的预言，上帝将毁灭非利士人。非利士其实位于犹大边界的海边平原，始终是以色列的劲敌，两国之间战事频繁。而非利士人也是挪亚的后裔，是加斐托人的一支。他们在很早以前就不断自海上或埃及移入非利士地。根据埃及的记载，在主前的1200年前，有海民入侵，但被击败，所以就逐渐往迦南地去。非利士是在主前的12世纪初才大量移入，那该地原有亚卫人、基利提人等居住，他们的文化水准远比以色列人为高。在大卫的时代，已经可以造铁，有造铁的技术，并且他们能够造铁车和农具。他们所敬拜的是迦南地的神明，并没有特别之处。非利士人一直是以色列人的劲敌，在非利士人最强之时，曾经入侵到伯山、基利波山、密摩等地，直到马加比时代才完全被消灭。关于非利士，大家比较熟悉的圣经故事，莫过于大卫杀了非利士的加特巨人歌利亚。今天这段经文在记载非利士人受惩罚的预言，而这些上帝的百姓的敌国将受审判，对他的百姓是安慰的信息。神也借着启示他对列国的权柄来安慰他的百姓。非利士人将完全毁灭，成为光秃，这是在经文47章第5节所描述的。旧约常以河水泛滥来形容敌人来势汹汹的情况，这正是长爱的河、长义的河这样的意思。虽然第1节指法老攻击加萨，但第2节则说有水从北方发起，是来自巴比伦，然后把汹涌的河水具体化为战车隆隆、车轮隆隆，使读者看到这样的景象，又能够听见其令人心胆俱裂的响声。在敌人战车猛烈厮杀中，非利士人的父亲本来应该保护他们的儿女免受危险，但现在什么也顾不了，只顾自己逃命。先知进一步把战争的描述提升到了更高的层次，这并非是普通的战争，而是在其中描写的日子的临到，这日子就是耶和华的日子，是他彰显其全能可畏的时刻。然而经文最后2节最为生动，是先知用拟人法来对上帝手中的刀剑说话。一方面，先知的话流露出在情感上他对厮杀的厌倦，但另一方面，在理性上，他深知这不是他可以左右的。但是上帝的命令临到，巴比伦又
怎么能够停止呢？我们来默想，从非利士的结局来看，你认为现今世界各国的兴衰是否也操握在上帝的手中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祷告。赏赐人生命的上帝，我们的一生都在你手中，愿我们能够摸着你的心意，面对未来的路。祈求你帮助我们能够走在你的旨意当中，甘心顺服你的带领。我们这样祷告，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感谢您的收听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并给我们好评。我是尤伯牧师，祝福您一天充满平安、健康、喜乐。我们下次见。